我现在在切姜丝，因为我们这一次也是只有2天1夜。其实我是比较希望是3天2夜，因为至少中间有一天是完整可以休息的，不用收也不用搭。这一次呢，我们二访了去年去的雅比斯露营。那上次呢，我们是2月的时候去，那时候去看的时候是千岛樱。那现在是4月份，我们要去看的是松月樱。早餐的话，我老公跟我女儿已经在家里吃了，那我就没有吃早餐的习惯。那中午的话呢，我们打算在山上吃山菜。晚上的话呢，我们就是自己煮火锅，然后再来就是明天简单的早餐而已。所以这次准备的东西就比较简单。我老公刚刚已经把高丽菜跟洋葱都先切好，所以呢，今天就可以不用带刀子跟砧板了，就是带火锅料跟一个锅子，还有卡斯瓦斯炉去就可以了，也不用带盘子了。这里面有柴鱼、昆布、盐、姜丝，还有味淋，就是火锅汤底的调味料，我就直接装在这一盒，这样我就不用再另外带一罐盐啊，或一罐什么调味料，因为只有今天晚餐一餐要煮火锅而已。明天泡的，晚上要煮的。那就过来吧，拜拜。隔壁吸引去烤棉花糖了，我们来看看。哇，
山上啊，日夜温差很大，像这边都已经结成水珠了，就是反潮还蛮严重的。但是我们很幸运，是现在外面太阳很大，看一下外面太阳还蛮大的，哇，今天这样看樱花就很漂亮。在樱花树下面刷牙，超美的。这是太阳能的屏灯。我这件衬衫昨天放到帐篷旁边，有一点受潮，我现在放在这边让它晒一下太阳。你真的跑来这边串门子班，叫阿比桶当你的小桌桌。我觉得你们这边的景看出去不错，可以看到 一根电线杆，不然你看得到松月樱，然后这边也有紫藤花，还蛮漂亮的。而且你们这一棵树啊，长了满满的常春藤，我觉得还蛮好看。哎，阿顺，你说你看到我那个樱花影片，是你老公先看到？对，他先看到的。然后他看到之后，我说：“哎，看到，哎，蛮漂亮的。”他就传给我看、嗯，所以你们就定了。哎，你老公是不是在下面留言那个 Jim？ 是吗？不是，不是，他不是 Jim。哦，啊，所以你们有去看季节吗？你们知道现在的花况吗？我们知道，因为他粉丝团前两天才 po 说满开什么，他是说这个礼拜会满开，这个礼拜我们来了，这个礼拜是五六层，说下礼拜是六层，所以有时候。樱花，好了，去年我们来这边的时候呢，这一棵樱花树开得非常的美，所以大家如果想要看千岛樱的话呢，就可以在二月底三月初的时候来这边，有两棵樱花树，它们开得非常的漂亮，而且整个地上都是粉红色的地毯。
叔叔阿姨说拜拜，拜拜，好，拜拜，下次见喽，拜拜，拜拜，好，拜拜，走，回家。哇，这满开真的好漂亮哦 ，Oh my god， 跟我们那天来差好多，你看。对啊，你看这一株好漂亮哦。这是粉红色的。对。就是小小粉红色，宝宝的，宝宝粉红色这个。好漂亮哦。宝宝，你看枫叶耶。对啊，枫叶。现在是满开。就差一个礼拜，我们上礼拜来的时候开五成，今天满开。我们上个礼拜来的时候呢，天气还蛮好的，有出太阳，可惜呢花只有开五成，所以呢我们这个礼拜又冲来了，算当冲，当天来回。那今天的雾气就比较浓一点，但是呢花是满开的状态。大家如果想要看亚比斯露营区的花期的话，可以上他们粉丝团去看，他们都会拍花况的照片在粉丝团上面。单纯入园赏花的话，只要门票100元，而且也有咖啡厅提供咖啡饮料还有甜点哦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咯，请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分享哦，我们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